基督徒通常会以弟兄姊妹来到称呼大家，就好似一家人。这种亲密的关系的确令人羡慕。使徒信经对信徒之间的关系是这样说的：我信圣徒相通。圣徒是指那些接受耶稣基督作为救主得到救恩的人。那什么是相通呢？这个字在希腊文的新约圣经里头会用在不同的场合，而中文圣经就有14种不同的译法。相通用来描写基督徒之间生活的美好关系，主要有以下几个意义。第一，在基督里有份。使徒保罗在哥林多前书1:9这样教导我们：上帝是信实的，你们原是被他所召，好与他儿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一同得份。基督徒一起分享基督的救恩、基督的荣耀和分担在基督里头的苦难。我们之所以在主里成为一家人，是基于和上帝的关系。第二，交接，即是今日我们所讲的团契。在圣灵降临之后，门徒很勇敢去宣讲福音。使徒行传的2:41-42说：那一天门徒约添了3000人，都恒心遵守使徒的教训，彼此交接、擘饼、祈祷。意思是分享在主里面的属灵团契，彼此劝勉、安慰、帮助贫穷和有需要的人，分享生活上的需要，过充满爱心的生活。第三，圣灵的感动与交通。哥林多后书13:14是一段祝福的说话。使徒保罗说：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上帝的慈爱、圣灵的感动常与你们众人同在。感动有交通、团契的意思，透过圣灵，信徒得到带领、安慰和帮助。第四，同心合意兴旺福音。圣徒相通，除了在属灵和物质上的需要互相帮助之外，目标是完成主耶稣交托的福音使命，使万民作主的门徒，将主的教训交到信徒。愿我们在教会享受圣徒相通的团契生活。我们一起同心祈祷吧。慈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赞美你，因为你的慈爱、耶稣基督的恩典和圣灵的感动，我们可以在你的圣教会里面经历在主内充满爱心的团契生活。由于疫情的影响，加上政局动荡不安，令到社会撕裂，教会的事工和团契生活都受到极大的影响。求天父饶恕我们对弟兄姊妹缺乏爱心。主耶稣，你是教会的元首，求你帮助我们以你的心为心，不要只是关心自己的事，亦都会看顾别人的事，并且学效你的谦卑舍己。求你帮助我们辅助软弱的肢体，安慰和鼓励忧伤的灵，发挥圣徒相通，同心合意兴旺福音。愿你的国降临在地上，如同在天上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圣名，阿门。祷告是人向上帝倾心吐意的机会，如果你需要我们的代祷代求，请在本节目的 comments 地方留言，或者将代祷事项传真至 praytime@kairosusa.org。愿神赐福看顾你。